大家好，我是李医生。我们都知道，油是美食的灵魂所在，能让食物口感变好，气味变香，而且它还含有呢人体必不可少的营养素，所以烹饪时加适量的油是有利于健康的。但是用油也是有讲究的，用油过多选不对，用错了都容易导致呢健康问题，其中用错油的危害是最大的。李医生劝大家及时将家中的这些油扔掉。第一，小作坊自榨油。有不少家庭喜欢吃自榨油，认为这种食用油的口感会更加浓厚，味道也会更香。实际上呢，有些自榨油存在安全隐患。早前有个粮油店被查出呢自榨油的黄曲霉毒素超标，一方面呢是因为他们用的原材料有可能已经变质发霉的，用这些变质的原材料来榨油可以获得更大的利润。另一方面呢是因为生产环境很差，机器也比较脏，而且还没有经过精炼，无法彻底去除杂质和有害物质。所以呢日常购买油类产品一定要认准大品牌，符合国家标准的。第二，开封太久的油。开封太久的油会增加油脂感染霉菌的风险，而且呢如果没有做好密封处理会产生氧化，使用这种油呢容易引起身体出现呕吐、腹泻、腹痛等不适的症状，严重的呢还有可能危及生命。所以啊，食用油开封以后最好三个月以内用完，如果油出现了一些异味，不管开封多久都要及时的丢弃，不要舍不得。第三，反复煎炸的油。央视一档节目中呢曾经做过调查，对日常常用的六款食用油进行实验，反复使用三次后油脂类的致癌物可升高10倍，反复使用7次的食用油类致癌物升高了30倍。可见反复煎炸的油呢存在非常大的健康隐患，因此呢我们一定要尽可能的避免重复用油。下面李医生再来说一下安全用油的一些常识，我们一定要知道。首先，日常要限制用油量，每人每天的用油量应该控制在25到30克。其次呢，建议不要长时间的使用同一种油，要知道呢不同油脂类含有的营养成分也不同，经常更换着使用有利于让身体摄入不同的营养元素。最后，建议炒菜时把油温控制在150到180度之间，就是呢把筷子插入油中，当其周围冒出许多的小气泡时就表示呢温度够热了。另外，李医生再告诉大家，烹饪食物时尽可能的以清蒸、炖煮等清淡的方式为主，油炸、煎煮尽可能的少用，减少用油量对健康更有益。好了，朋友们，看完今天的内容请帮李医生点赞分享，感谢您的支持。